我要背着我的水枪出去玩了，我先背上。姐姐姐姐，我也想要你的水枪。不给，这是我的。妈妈妈妈，你可过来呀！怎么了，宝贝呀？哎，这个水枪不是小妹妹的吗？你怎么给站着了？给小妹妹，这是我的。咋成你的了？这是我给小妹妹买的。哼，一点都不听话，咱不喜欢他了啊！他不给你水枪，妈妈再给你买一个好不好？你看，噔噔，来，我们拆开看看这里边是什么，拆开看一看。我看看，喜不喜欢这个水枪？来打开看一下。哇，这个水枪好大呀！哇，好圆呀，像个蜗牛，蜗牛的壳。比姐姐这个还大呢，我们给它安装上。我们给它安装上好不好？安装上以后，我们一会儿去喷水好不好？我帮你装水去哦。